年前别人说阿星没技术，走的是网红路线，确实，当年就是想走网红路线，多接点的，后面发现不好走。近2年，我们一直在工厂一线开机干活，现在别人喊我们脚王，说我们很卷，把市场做烂了。其实兄弟啊，我就实话告诉你，阿星这边啊，小批量就没有低于60块钱1小时的，那种1、2千件，我们也是要50块钱1小时，还是现件。当然啊，我们的工艺啊比一般的工厂快。前几天还有个大哥啊说啊，阿星啊，我有600件，我给别人机器手干了，啊，别人比你们便宜啊。我想想我都笑啊，那玩意啊，不是我吹牛逼的啊，你他妈10台机器手啊，600件你都干不过我啊。来给大家看一看啊，就是这种活啊，然后才几百件，这玩意上机器手真有效率吗？是吧？你们自己说说看啊。就这个活啊，别的机器手能干得过我们吗？所以啊，是吧？工艺啊比较重要。当然，我们不是技术很牛逼，但是我们有性价比。有批量件啊，找阿星就对了。对外都是接批量件的，为什么有那么多人家还给现金？就一个字，物美价廉。